環球大戰線深入世界最前線，全球各地的觀眾朋友，大家好，我是葉思敏。節目一開始，我們先歡迎到場來賓，台大哲學系教授苑舉正老師。思敏好，各位觀眾朋友，大家好。中華戰略學會資深研究員張健老師。主持人好，各位觀眾大家好。好，還有資深媒體人彭華幹哥。思敏好，大家晚安。好，觀眾朋友，今天節目一開始，當然了，在節目前持續的提醒觀眾朋友，今天節目一樣呢，在你點開這個影片之前，先幫我們看到這個熱推兩個字，先按下熱推鍵。然後呢，如果你真的沒有看到熱推兩個字，歡迎在留言區寫下熱推兩個字。今天呢，針對觀眾朋友的回復，比如說你會跟我說你在哪個城市，你寫下思敏，我在台北，我在倫敦，我在紐約的話，我都會親自的一一幫觀眾朋友做回復，跟大家一起來做互動。希望我們能夠持續的幫助節目在維持在國際的熱搜節目當中。今天的美意戰士，我們要趕快來帶觀眾朋友看到的是最新進度了。針對於荷爾姆茲海峽，川普說要封鎖，但是是封鎖破功嗎？因為有幾艘郵輪被發現是照樣的繼續的過了這個荷爾姆茲海峽。另外就是不是說要喊了說已經要結束戰爭了嗎？但是呢，布希號在這個時候開始往中東的方向開，要繞行包圍伊朗。川普一邊說要停戰，又一邊說要結束戰爭。一方面又有3艘航母持續的壓境，這個戰爭到底會如何來做發展？是假停火嗎？今天就是這一題，我們會一起來做關心。今天一共是3個火線話題，我們會請來賓也特別來幫我們做解析。第一個就是說，美國說的他要封鎖荷爾姆茲海峽，但是為什麼呢？這一艘被美國列入黑名單的中國大陸的郵輪，為什麼是可以照樣通行的呢？難道如伊朗說的嗎？美國只會對他不怕的國家來出手呢？好，再來第二件事情，我們要來看到的是，川普一邊說了戰爭結束，但是一邊呢繼續的施壓。美國是不是真的打不下去了，準備找台階下，還是準備好下一場更大規模的戰爭呢？第三件事情，今天也會來關心到說，川普喊的戰爭結束，但是為什麼第3艘航母布希號要持續的來包圍伊朗呢？另外就是川普有沒有現在最擔心的事情就是川習會接下來有沒有辦法繼續的舉行，他也在為這樣子的形勢持續的鋪路嗎？今天就是這議題，我們會一起來做關心。好，趕快來看到今天的焦點話題。川普說了，對伊朗啟動的海上封鎖，限制任何船只進出在荷爾姆茲海峽。美方還很得意的說，已經封鎖啟動了，24小時之內都沒有任何來自於伊朗的船只通過這裡。這話一說出來之後，是立刻被打臉了，被發現中國大陸的郵輪，這個是復興號，已經成功的穿越海峽了，並且呢，這一艘郵輪啊，要注意到的事情是，它以前是被美國列入黑名單的郵輪誒，為什麼它可以通過呢？上面是載着25萬桶的甲醇，那麼在封鎖後，它成為首艘公開可以通過這個海峽的船只了。再來看到這個消息一出之後，伊朗就開始酸了啊。他說：“美國，你不是說要封鎖嗎？我看你是只針對你不怕的國家，川普不怕的國家做封鎖吧。”連中國大陸的網友也是這麼講的哦，就是認為說只敢讓中國的這個船只去通過。那我們來看到的是中國的國防部長董軍也特別呼籲美方停止干涉任何跟中伊有關的貿易協議。整體來看，其實不只是中國這艘船有通過，現在從來自於航運數據公司做的統計，當天至少有7艘跟伊朗相關的船只其實都有通過的，當中也包括了這一艘是懸掛賴比瑞亞旗幟的散裝船，他們曾經在伊朗的港口呢卸貨達到7.4萬噸的玉米。那麼這一場在這個布局上面，為了封鎖海峽，美軍方面的投入到底有多大呢？我們又來看到細節，包括了上萬名的兵力之外，還有先前提到的15艘的軍艦跟各式的軍機，另外就是我們剛剛提到的林肯號的布局，還有2棲攻擊艦的迪利波里號，多艘飛彈驅逐艦也開始都來做部署了。而美方的強力部署之下，伊朗的部分也有所準備。這收到的最新消息是，伊朗呢被埋伏的這個導彈大量發射器被發現呢，它都是非常完好的哦，在這些導彈層裡面，那已經緊急的取回，以防接下來美國再對它開戰。CNN 也特別指出了，伊朗的導彈還有一半都是完好的，無人機也還有上千架。所以今天節目一開始要特別請教苑老師了。如果說被制裁的中國郵輪都能夠通過，這代表是美國的封鎖
到底是假的嗎？還是政治的表演呢？還是美國只欺負他不怕的人？老師怎麼看？我把話說得明白一點，美國根本沒有能力來封鎖伊朗對於荷姆斯海峽的封鎖。大家一聽覺得很奇怪，我這邊不是在念繞口令啊，就是說美國要做的事情，是因為范斯副總統在協商破裂以後沒有辦法達到任何成果，然後川普就隨心所欲啊，就胡亂的講了這樣子，而且調來了15、16艘這個船啊，連那個什麼林肯號的這個航空母艦都過來了啊，然後呢什麼這個迪里號啦，什麼搞了一大堆船過來。好，我現在強調這件事情本身就非常荒唐。為什麼荒唐？很矛盾，因為原來這個協商停火2周，要協商的主要目的是要打開荷姆斯海峽。結果荷姆斯海峽的話呢，因為伊朗相對性的提出很多條件，不要講別的，光要賠償這件事情，美國就做不到。美國做不到賠償的事情以後呢，這個談判達不成任何的結果，自然破裂。破裂以後，那川普一下子就鬧起来了啊！就是我要再強調一遍，我要封鎖伊朗封鎖的荷姆斯海峽啊，然後呢要封鎖伊朗的港口，又改口了。那麼这第一件，這個事情很荒唐，因為美國憑什麼？他根本就地緣關係就不對呀，對不對？對伊朗來講的話，人家一大堆。第二件事情的話呢，伊朗主動發布，我沒見過。因為在這種情況下是停火2周，伊朗主任來講說，你美國算什麼啊？你只敢欺負你不怕的國家，你敢不敢欺負你怕的國家？那講究中國啊，對不對？那這種講法原來是中國不喜歡的。大家知道，中國本身來講愛好和平，不希望捲入到人家的事情，那這個就直接捲入去。啊，那是原因是什麼呢？原因伊朗跟中國之間有 pass， 伊朗要賣400萬桶一天的原油給中國，那中國這邊他需要這個量，這個量的話對他來講有很大的幫助。但是總而言之的話呢，那麼中國目前為止注意到這件事情，要牽扯到我的利益，你休想。第3件事情哦，董軍發言了，國防部長發言了，這個非同小可，因為大家都知道伊朗那幾架無人機啊、炸彈啊、高音速導彈啊，幾千枚還算，剩下多少千枚什麼的。我告訴你，無人機的話，大陸帶着炸彈的無人機起碼100萬架，啊，高音速導彈的話呢，起碼30萬個。那美國非常清楚啊，你根本就不用對伊朗，因為2個禮拜的停火期一過，我給大家舉個例子啊。那麼大家都知道，原來這個林肯號很牛啊，搞了300公里的話，被伊朗打過幾次，也跑了1000公里，現在要跑回來封鎖，據估計只有200多公里。在這種情況下，等到伊朗一旦得到了新的裝備，你說要不要攻擊它？那太容易了嘛！你隨便架幾門大炮都可以打到它底下的護衛船，所以這件事情本身就不可能。然後伊朗借這個機會在嘲笑美國，然後另外中國本身來講的話呢，我覺得是一個非常重要的變數，因為從來沒有看到中國直接參與了中東裡面的事務。啊，因為通常來講，大家都以為中國摸摸鼻子跟委內瑞拉一樣，沒有買的話呢，所以川普現在講說，你中國沒有油沒關係，你可以跟我買啊。哦，買什麼？買委內瑞拉的油啊！現在輪到我在賣，這個開什麼玩笑？這根本就是個流氓的做法，對不對？我跟你講，大家心裡一定要了解這件事情非同小可，因為昨天我們就看到啊，這個 Rich Star 啊，就是他的一步一直看到他整個通過，他從拉拉克島上面往上一直走，慢慢通過了整個過程當中，它裡面所出現的一個結果，等一下就跟着走，啊，因為大家就會發覺，伊朗加上中國再加上俄羅斯不會對美國客氣的。好，所以確實美國還是選國家哦，哪一些國家他怕的就可以讓他通行過去。那是不是就直接等於打臉了川普說24小時都沒有任何船只通過？也請幹哥來看。另外就是請教這場戰爭接下來會怎麼樣發展？因為剛剛說的第3艘的航母布希號現在也逐漸的往中東的方向要過去了，幹哥怎麼看？好，有一艘叫賴比瑞亞這一艘貨輪哦，他說他是從伊朗的港口，正式從伊朗港口叫做伊瑪目荷梅尼港。哇，那我跟你講，其實美軍早就已經在 GPS 上面看到他了。他怎麼樣？他帶着7.4萬噸的玉米之後，他仍然通過我的拉拉克島，然後過去了。這件事情你要怎麼說？可是沒有啊，中央司令部說不對，我跟你講，我們成功了阻止了至少6艘船讓他掉頭，叫他回去啊，叫他回去。美軍驅逐艦強勢啊，這要看什麼？這要看說它上面掛了什麼旗嘛？很簡單，因為有些東西我跟你講，你不能硬幹，你硬幹的話，我跟你講，你可能會觸及到你怕的國家的利益，就像剛才那個復興輪一樣。就是这是中國的船，我告訴你，復興輪
在美軍的在他們的電腦裡面，你知道是什麼叫累犯？什麼叫累犯？你知道？就是這艘船我們太了解它了，我們太熟悉它了，因為它常常跟伊朗交易什麼？交易石油。這是在好幾年前，他們的電腦的那個磁碟裡面就已經記錄下來。傅新倫是榜上有名的，這排名前幾名的戰犯就對了啦。他只要說一動 ，GPS 都知道。可是這次，他就過去了，為什麼？那你不讓他過去的話，你想要付出什麼代價？甘願老師講，你要付出什麼代價？你想想看啊，你付得起嗎？我說句實在話，要背景說明一下。其實中國它現在在波斯灣跟中東地區，老實講一句，前進部署啊，我們大家都不太曉得，因為從055大區的艦隊現在已經超過10艘，也就是說1萬噸以上的驅逐艦已經超過10艘，其實實際上已經不止10艘了啦。然後055的改良型，它會達到多少？它會達到16000到18000噸左右。這些都積極在做，所以美軍知道他自己本身對於區域干預跟地緣政治發話的能力，現在逐漸在下降當中。美國自己本身都沒有掃雷能力了，但是現在逐步在增強掃雷能力的是哪一個國家？就是中國，而且是遠洋掃雷的能力，遠洋干預的能力。像這樣，我就是坦白講說，傅新倫你要過去，你要把他攔下來，因為是在你榜上有名的黑名單，你攔下來的後果是什麼？先想一下，那個是什麼樣的結果？後來就不敢。我現在慢慢看哦，這只是剛開始，因為你13號才開始說，只要過去的我們覺得不對的話，我們會在就是神盾驅逐艦上面派出2艘突擊艇啊，就是我们總共有2艘船會在前進部署當中各派出2艘突擊艇，2艘突擊艇上面大概有10到14名官兵，他們都是特種部隊，他們就會讓這整艘郵輪幹嘛？到我指定的港口給我停，這叫扣押啊，就在他們的捕獲法裡面所特別稱謂的扣押。那你現在如果說以後中國的郵輪、貨輪都常常經過的話，你要不要扣押？因為在你的眼裡，他們都是資助伊朗方的什麼的，就在你的眼裡就是不當貿易的國家，那你就要扣押中國的船，所以董軍才發話才會那麼的就是那麼的堅定，那麼的肯定，而且語氣已經非常不客氣，就是說接下來的話，如果說在發生這樣的事情的時候，如果你美國再一意孤行的話，那中國就不會客氣了。好，所以中國會有所反擊嘛？那接下來我們也來看到，就是說，那美國在這個當中，一邊他說要封鎖荷姆茲海峽，那另外一方面他又說了，因為這是最新來自於川普的喊話，他說他已經要結束這一場戰爭。他說戰爭已經結束了，但真的是這樣子嗎？我們也會持續來做關注，因為呢，可以說如果是以軍事動作來看的話，美軍幾乎是完全相反的。從美東出發的上月底出發的這個布希號，現在已經橫跨到大西洋了，而且呢，過去不是都會走地中海嘛，這一次不走，那改走的是非洲的南端的一個外海。接下來會繞到阿拉伯海，被視為說他太擔心了，這邊會不會有伊朗啊，或來自於胡塞組織的攻擊？那如果順利部署的話，接下來就是可以看到在中東地區這邊是3艘航母了，包圍伊朗的態勢。那川普說的停戰到底是真的還假的啊？那另外一方面，現在戰事升溫，川普要擔心的事情就是5月份不是即將會有川習會了嗎？會不會影響到這個川習會的舉行？這個時候川普又喊話了，他說：我跟中國關係很好，習近平也希望趕快結束這一場戰爭，但是華府智庫也說了一個警告，說你川普現在呢，其實把荷姆茲海峽封住之後，是讓中國大陸非常為難的。如何在美伊之間，他可以做到戰略模糊，會越來越困難。那張正老師又怎麼看？我想各位必須要了解，這是標準的兩手策略。大家只要回想一下，這個在真正2月28號，以色列跟美國聯手去攻擊伊朗之前，他在2月的聯席這個就是
演講之中，還在那邊信誓旦旦說絕對不會動用武力。所以呢，這個嘴上講一套，真正來做是標準兩手策略。我預備這個稱它為具有川普特色的打打談談。但是呢，我覺得大家今天判斷這個川普整個的思維不要把它放在川習會，而是這個川普的整個的思維是這個圍繞在11月3號美國期中選舉。他之所以要做這些戰爭衝突或者去川習會，一切就是為了鞏固他的權力。假如說期中選舉選垮了，那他馬上就跛腳。所以他在這邊希望不斷的去達到能夠戰爭結束。但是各位必須要了解，戰爭結束很可能你最後結果只有停戰，但是後續的政治的妥協跟安排可能是遙遙無期。在人類歷史之中，這個2次大戰，這個蘇聯跟日本只有停戰，到現在為止，政治的妥協安排沒有解決。朝鮮半島的韓戰到現在只有停戰，而後面的這個就是政治的妥協安排也沒有解決。塞浦路斯也是一樣，福克蘭之戰也只有停戰，但是後面的政治妥協也沒有解決。所以我們必須要承認。美國到現在也只有权宜之計，因為什麼？他只能追求停戰。可是追求停戰，為什麼只能停戰，沒有辦法去後續做最後政治妥協或者簽訂合約呢？是大家必須要了解。今天在這邊開戰的其中，事涉一方是以色列。你假如把它坐上談判桌，事實上伊朗是不承認這個以色列的生存權。假如你跟他談判簽了一個合約，你等於間接就是要承認，你這個是政權是合法化，這是這個伊朗打死不願意。那同樣以色列那種喜安復國主義，然後這個擴張主義之中，他也不認為伊朗是合法政權。所以呢，我們只能講說能夠停戰，那阿彌陀佛了。那至於後續的政治安排，那更是遙遙無期。這是我們必須要認知的政治現實。好，謝謝張志老師。那我們休息一下，馬上回来。地緣政治、美中之爭、戰略價值、強權崛起、小國生存，現在與未來洞悉事件走向，掌握世界脈動，全球觀點。